至此呢，闹得沸沸扬扬的孙立人案，他算是画上了句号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这件事呢也逐渐淡出了人们的视野。谁知道呢？46年之后，这桩旧案呢又被人提起，而且呢还翻案了。2001年，台湾监察委员会公布了一份调查报告，报告宣布46年前的孙立人案纯属冤假错案，孙立人根本就没有参与任何反叛活动，完全是被人栽赃陷害。报告呢还详细列出了给孙立人平反的几条证据。第一，郭廷亮当年在保密局供出的各种情况完全是屈打成招。那据多位当事人证实，郭廷亮被抓进保密局之后呢，立即遭到了严刑拷打，逼他承认自己是中共间谍，一手策划了暗杀蒋总统的这个阴谋。那要说这郭廷亮，那也是一条硬汉，吃尽了各种苦头，他就是不肯认罪。当然，对付这样的人，保密局有的是办法。后来他们就这个用了一种方法，就是把郭廷亮的太太跟小孩带过来。郭廷亮太太当时怀孕大概有5-6个月，那太太就哭求他说啊，为了小孩，为了家啊，他要跟这个当局合作啊。没想到郭廷亮那是软硬不吃，哪怕拿老婆孩子相威胁，他还是死活不承认自己是共产党。审讯人员呢见这招不管用，又心生一计，什么计呢？老婆孩子都不够啊，那我就扯更多的人进来。他们想一个办法，就是把孙立人拉进来。你如果配合的话，孙立人还有其他的这些啊军官，因为我们一抓了300多人，所以你如果配合的话，我们可以想办法让这些人都释放，那孙将军也会没事。哎，这一招呢还真管用。郭廷亮呢一看，不但老婆孩子、同事朋友，甚至是老上级孙立人都被扯了进来，知道保密局是不达目的不会罢休的。他就算自己死扛，特务们也会在别人身上想办法。那与其这样，还不如牺牲自己一个人算了。怀着这样的想法呢，郭廷亮终于在早就准备好的自白书上就签字画押，承认了自己是中共间谍和刺杀行动的策划者。那后来郭廷亮自己也说啊，他认为这个匪谍啊，如果他承认他是匪谍的话，那就是罪及于他自己就好了。那就算是他说那就我一个人来承担啊，所以他也没有想到后来。只能说呀，郭廷亮的想法呢还是太傻太天真。保密局之所以要他的口供，目的就是为了把孙立人给扯进来。那如今有了证据，那其他的人那怎么可能得以保全呢？凭着郭廷亮的这份口供，保密局呢开始四处抓人。那作为郭廷亮的老上司孙立人，很快呢就以纵容部署叛乱的罪名呢被逮捕。即使呢当时被栽赃陷害、屈打成招的，那还不止郭廷亮一个人。我碰到有一个连长，他的背包里面被偷放了子弹，被搜查出来，其实是放着人搜查出来的，可是他就是一个证据，就好。那个孙立人的部下当年训练学生，现在当连长，现在他有，我们捡到他有子弹。好了，下面呢再来说说替孙立人翻案的第二条证据。前面说了，特工们在郭廷亮家呢搜到了一个小本子，显示呢演示之前孙立人出钱让这郭廷亮四下联络旧部。那这保密局断定啊，孙立人这么做啊就是在为叛乱做准备。可事实上呢，本子上记载的事情那倒不假，但跟这个叛乱呢他没半点关系，只不过是孙立人听说到台湾之后不少老部下日子过得挺困难，他就委托郭廷亮呢给这些人呢送点钱，加强点联系，彼此呢有个好有个照应。孙将军就做了一件事，就说这样子，我这个给你几千块啊，你这个跑各地也辛苦啊，然后可能有的同事也需要，所以老同事也需要，所以你就拿着，所以一次两次三次又给一些钱。那他为了联络方便，他就用一本小红本的一个小册子，红色的小册子，就在上面记我联络谁联络谁，所以上面记了100多人。所以这种联络啊，因为当时不能够有小组织啊，所以你联络哦，你搞小组织，这孙将军要给你钱哦，那表示他真的很有野心，所以有关单位就从这边解。就是这么一个小本子，哎，又成了孙立人阴谋叛乱的罪证。